三国时期，群雄四起，各方割据势力混战，因此军功赫赫，闻名后世的将领层出不穷，但也有一些小人物，他们能为后世所知的，只有他们的悲惨遭遇了。今天，我们就来说说三国最绿将领秦宜禄的事迹。秦宜禄本没有什么大的功绩与名气，起初只是吕布旗下一个小小的将领，但让他烦恼的是，他有一位长得极美的夫人，因此也成为他的祸端。起初，秦宜禄带着他的妻子杜夫人，在吕布旗下任职。杜夫人还为他生了个儿子，名为秦朗。秦宜禄后被吕布派到袁术旗下，袁术很看重他，把他留在了军中，并以汉室宗女为其妻。看到这里，未免觉得奇怪了。秦宜禄已有妻子杜氏，但他不仅被吕布调到袁术那里，还被袁术有意留之，并让他另娶汉室宗女刘氏，而他的正妻杜氏与儿子秦朗仍留于下邳吕布旗下。吕布与袁术的谋划可谓是费尽心思，暗地里将秦宜禄与杜氏分离。丈夫走后，杜氏的遭遇我们就不得而知了。但貌美帝他在吕布旗下生活，难免吕布不会对他恩赏有加。后来刘备与曹操合攻吕布，吕布被围，关羽可能误睹过杜夫人的芳容，曾多次请求曹操在打败吕布后将杜氏赏给自己。曹操刚开始爽快地答应了，可关羽多次提醒，使得曹操顿时心生疑惑。破城之后，曹操见到了杜氏，果然貌美如花，惊为天人，便毫不客气地收为己用了。吕布兵败，秦宜禄自然也就归降于曹操，但曹操霸占了他的妻子，他也是敢怒不敢言。好在曹操对自己的继子秦朗很好，并任命秦宜禄为知常。打败吕布后，刘备与曹操的合作也就终止了。刘备一行人走之前，找到秦宜禄，劝说他不要再有夺妻之恨的人手下做事，还是跟随我们走吧。秦宜禄听完后又羞又恼，愤然跟随刘备等人出走，可走到一半又后悔了，想回去。张飞见秦宜禄如此窝囊不成器，一怒之下将他杀了。秦宜禄的妻子杜夫人被关羽惦记，并先后被吕布、曹操霸占，儿子秦朗也归于曹操名下。好在曹操将其视为己出，对杜氏也是十分宠爱。杜氏成为曹操的妾室后，还给曹操生了二子一女，分别是曹琳、曹衮、荆襄公主。而秦宜禄只是个无名小卒，自己的上级霸占自己的妻子，他也只能敢怒不敢言。如若奋起反抗，那简直是鸡蛋碰石头，自取灭亡，便只能忍气吞声。用现在的话说，就是我能怎么办，我也很绝望，还无辜被杀，可以说是十分倒霉了。